睡觉打鼾、说梦话、磨牙，半夜3点突然醒来，都是肝脏在求救。大家是不是觉得睡觉打鼾、说梦话、磨牙都是很常见的事情，并且跟肝脏没半毛钱关系？其实并不是这样的哦。睡觉打呼噜可能只是单纯的睡得很香，不过还有一点一定要知道，打呼噜并不都是因为呼吸道堵塞或者咽喉发炎导致的，还很可能是你的肝功能异常导致的。所以如果睡觉打鼾很厉害，要及时咨询医生，没事就放心打鼾，有事的话也能提前防治。而睡觉爱说梦话、喜欢磨牙的话，可能是肝火过旺引起的，所以需要让肝脏得到津液充分的濡养，才是正确的解决办法。每天要多喝水，确保给身体补充了充足的水分，还应当适当的喝一些清肝热的茶，譬如蒲公英茶等等。有些人晚上总是在半夜3点突然醒来，要注意，很可能是你的肝胆出问题了，最好是抽时间去医院检查一下，防患于未然。平时生活当中，为了预防肝脏疾病，需要做到下面几点：定期去医院检查肝功能，千万不要等到表现出了黄疸、肝腹水、消化道出血等症状时才到医院去检查。特别是40岁以上男性，还有曾感染病毒性肝炎者，长期服药及有肝癌家族史的人。坚持锻炼，不要熬夜。熬夜是非常不健康的生活习惯，不仅会伤害肝脏，还会引起诸多身体不适。常年不锻炼身体也是一个坏习惯，尽量多运动，晚上也会睡得更香。多吃蔬菜，每天保持好的心态。心情抑郁容易肝气郁结，经常发脾气的人则容易肝气横逆，因此每天乐呵一点对身体很有益处。另外，菠菜、芹菜、花椰菜、黄瓜等绿色蔬菜可滋阴润燥、疏肝养血，多吃这些对肝脏很好。转发收藏起来，希望大家都能拥有干净的肝脏，活力满满的人生。